也许在政治环境里面，在政坛里面没有朋友，但是阿贝是不是拥有你们在座的每一位？阿贝在政治环境没有朋友，但是中华民国所有的全体国人，你们可不可以当阿贝的朋友？可以。人家说出外靠朋友，现在把一个连能清廉勤政的总统送进去，我们必须要靠大家，你们可不可以当阿贝的朋友？可以。现在让我们一起出外靠朋友，我们跟阿贝一起合唱这一首朋友，欢迎阿贝。大家不要忘记，在此时此刻还有很多好朋友在云林背着阿贝在走路，我们的小草运动、孙子兵法、客厅革命就要靠每一个人，拜托大家，最后这几天我们一定要把阿贝送进总统府，好不好？好。这些年一个人总也过雨也走，有过泪有过错，还记得坚持什么，真爱过才会懂，会寂寞会回首，总有梦总有你在心中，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，一句话一辈子，一生情一杯酒，朋友不曾孤单过，一生朋友你会懂，还有伤还有痛，还有走还有我，记得坚持什么，真爱过